今日天下群雄汇聚东都，参加两年一届的英雄大会。少公主，此刻起你踏出这扇门，即是一片未知的江湖，我就要会会这个江湖。怎么今日你们月上谷也起了蒸逐之心？我上官渡想来就来，我既不受朝廷使唤，亦不受江湖支配，只为纯姑娘安危费心。不如这样好了，公子你先帮我找到连神九世的下落。连神九世、伏龙心经两者合练，冠绝天下。妖女，今天就用你来祭奠你爹剑下的亡魂。有些责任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都必须得承担。啊！闯我宫，为非天灭吧！只要我重雪之再一日，就休想得逞。在封城的背后，可能还有一股巨大的势力。无论将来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要和你一起去面对。啊！上官公子，本王这棋局可不是你说不说。